提拔你当家上下，一把他方言春天秀跟三里唯一当方言生活服务栏目又成功100%纯芝麻油，太要播出个提拔当家，大家好，下次又跟大家见面了。天象运动人情，天多精彩，就在今夜个提拔当家。再说了，讲今夜个节目有哪一些精彩重点？皮肤瘙痒不得好，退行性皮炎好难搞。气象桃李捏梦想，修复原桃出梦想，磨砂浪桃新上市。茶品粮食真当时到了各个酒店呢，我们南中国电视编法是比较怪的，各个时间呢就一定有记得啊，差不多啊就加两件衣裳啊，来了就脱掉，冷了就加，这样才可以预防疾病的发生。那接下来我们听专业的医生啊对各个酒店保健养生的一些建议。随着秋风渐起，气温适中，空气清新，正是调整生活作息、增强体质、预防疾病的重要时机。这个秋天呢是燥气当令，那么燥邪首先是伤肺的，肺呢是焦脏，那伤肺之后呢，我们可能会出现咽干、干咳等这样的症状。同时呢，燥邪呢也是伤筋的，那肺同时又主皮毛，那在这个时候就容易出现皮肤干燥啊、口唇干燥这些症状。那这个时候我们要吃一些滋阴润燥这样的食物。中医认为五色对应五脏，白色入肺，秋季适宜吃一些白色食物，如莲藕、山药、百合、银耳、白萝卜、梨等。秋分之后，日照时间减少，容易引起情绪波动，脑梗死、脑出血等心脑血管疾病及不稳定心绞痛发生几率上升。秋分时节尤其要注意保暖，避免在天气骤变的情况或者在寒冷天气里久待。同时呢，我们要均衡饮食，应该继续提倡少盐、少油、少糖。所以说在这个秋分的时候，我们更加注意，要注意饮食的多样化。容易记的方法就是每天我们吃的肉类的东西啊，不要超过一个拳头这么大。我们主食一天的主食不要超过两个拳头这么大的主食。那么要适当增加水果和蔬菜，应该有三个拳头大小的这个水果，基本上是这个四个拳头左右大小的这样蔬菜。秋季高发的另一个疾病是慢阻肺病，它在早期没有明显症状。主要表现为每年秋冬季反复发作的咳嗽、咳痰，容易和其他呼吸系统疾病的症状相混淆。在咳嗽、咳痰基础上，逐年加重的呼吸困难、气短、胸闷是慢阻肺病的重要表现。在一些大量吸烟的这些患者里边，如果出现上述的一个症状，一定要及时就医。避免出现我们有时候去接诊病人，等他来的时候我们都发现他是一个呼吸衰竭，是一个肺心病，都到了肺移植的一个阶段，而他自己其实都不知道自己得了慢阻肺病。我们一定要避免出现这种情况，但其实我们也不要紧张和害怕，其实慢阻肺病是一个可防可治的一个疾病。酒店的养生真当时啊，让我们从日常的饮食、运动跟作息方面注意，关爱自己的身体，为身体健康打建设的基础。希望大家在各个美好的季节都可以修复满满的健康跟幸福。好，休息我们进入到广告，广告之后更多精彩不要走开，马上回来。家栏目由长康百分百纯芝麻油赞助播出。思想办法动，经验带不动，好家好们好哥哥都在提拔当家。广告之后欢迎回来。随着酒店的到临啊，好多朋友都感受到了皮肤瘙痒的这个问题了。皮肤啊，越晒就越痒，越痒就越要晒，搿实际上就是退行性皮炎才高贵。那么我们应该哪样避免搿样的情况？夏秋交替之际，天气转凉，温度下降，退行性皮炎易高发或加重。市民王女士最近这段时间皮肤反复瘙痒，以为是过敏了，前来市第一人民医院皮肤科就诊。皮肤老是痒。然后呢，我就想着我要过来看一下，看了一下以后呢，说是皮炎。特应性皮炎是一种与遗传过敏素质有关的慢性、复发性、炎症性皮肤病，
多数患者由婴儿湿疹反复发作牵延而成，患病人群涉及各年龄段，婴幼儿、儿童是特应性皮炎发病的重点人群。这种患者往往是有皮肤屏障功能的异常，秋天第一个它锁水功能差了，会进一步加重皮肤脂膜层的伤害，所以它的症状就会更重。特应性皮炎主要表现为皮肤干燥、湿疹性皮疹、剧烈瘙痒、红肿和脱屑等，并容易反复发作。医生介绍，父母等家族成员患有该病或有过敏性疾病时，如有哮喘、过敏性鼻炎等人群更易高发。特应性皮炎是全世界瘙痒性疾病发病最高的一个疾病，所以第一个清洁很重要，第二个皮肤的滋润建立屏障永远是最大的主题。医生表示，特应性皮炎是无法根除的疾病，一旦确诊，患者一定要规范治疗，并且在日常生活中做好长期自我管理，一定不要去搔抓刺激它。另外一个，现在就是衣物很重要，到这个时候贴身的衣物一定要好一点，棉质的、丝质的会更好一点。特应性鼻炎啊，不但是让我们用的难过，而且还会影响我们生活的质量，所以大家一定要做好皮肤的保湿预防。如果出现了皮肤瘙痒啊，一想都不得好，要到医院去啊，及时就医，对症下药。好，广告后段更多精彩，千万别走开，我们扎西飞。在顺境中等待你用爱指明方向。媳妇儿，我爱你。老爷，我爱你。在逆境中等待你用爱点亮希望。我相信在这个世界上，爱是真的有最纯真最初的那个模样。因为你，我现在我的世界变得春暖花开。每一个平凡人的背后都有一段真善美的励志故事。都市情缘终于等到你，温暖呈现。放心，绿泰双低压榨菜籽油，长康绿泰大米，只选用新鲜的大米，天赐美食，粒粒新鲜。长康绿泰大米，新鲜的大米。生活马拉松，全山运动，更多精彩我们接着分享。广告之后欢迎回来。抬杠，我下次。在艺术的世界里的，总有一些人呢，怀揣着自己的梦想，用双手创造出令人惊叹的作品。今天我们的节目要让大家一起来认得一位元陶传承人王志。凭着对元陶艺术的执着跟热爱，研究梦想，让我们一起走进这个元陶世界，感受这份独特的艺术魅力。从热爱艺术到追求梦想，他一路坚守。最早的时候给我的支撑可能就是爱好，我要把这个事情做好，我也有信心把这个事情做好。不管是技艺的传播，还是人才培养，还是带动就业，再就是这种技艺的传承。普通的陶土到了他的手中，变成了充满神韵的艺术品。我们接下来的这创作肯定要更真实，更贴近我们的内心，贴近历史的一些相关的史料，做一些更深入的作品。以陶为媒，捏就周村性子百态，从梦想出发，着力打造非遗精品。他叫王之，市级软陶传承人，也是小虾米陶艺创作有限公司的领头人。如果你去过周村大街，那一定见过他的作品。软陶泥塑做出的各式人物、动物，神情细腻，形态各异，让人爱不释手。其实我觉得我是非常幸运的，当时选好了题材，我们就在找地方，逛着逛着找到了我们淄博市的大学生创业孵化中心，
刚刚毕业，他可以给我们提供一个免费的场地，在那个十几平的房间里，我大概用了2年的时间，一直是从早上8点到晚上9点多，一直在那儿默默的制作。我觉得练习记忆是第一步，也是通过网上学习，也实地拜访一些老师，一边学习一边制作，那样大概的做了有100多个脑袋，慢慢的记忆就提高了。同时呢，我觉得在这个过程中给我印象最深的是这两年，光看门的大爷就是，他们都换了一波又一波，每次都是我最后一个离开嘛，因为孵化中心那时候也是9点钟关门，我基本上靠着那点儿走，当时也是很执着，但回想起来，那个时间是我创业中我觉得是最快乐的时候。软陶艺术起源于面塑和泥塑，作为一种表现性更强的新材料，具有独特的延展性、可塑性。小虾米软陶工作室的负责人王芝，大学就读于北京师范大学美术学专业。一个偶然的机会，王芝接触到了软陶这种材料。当时的他无论如何也没想到，这一坨坨小泥块会成为他日后最大的追求。大学毕业之后呢，我就想回到家乡进行创业。最早也是在这个题材选择上选取了很多从这种传统的陶泥，当时应该是在07-08年左右，这种拉坯技艺还是很成熟，各个商场啊都有这种体验店。我也考察去北京、去济南考察了几家店，我觉得传统这种陶艺它可以深挖的领域比较小。后来我就想在大学里呢，我们一个师弟他做过一个粘土动画，我们当时也给他参与过，知道这个软陶这个材料，我觉得它的可塑性还是比较强的，就从网上搜集各种资料，也去北京很多博物馆参观，同时呢我们也去了泥人张工作室进行了一些学习。在材料的选择上，小虾米采用软陶材料和泥塑技艺相结合，是在传统的泥塑面塑技法上结合现代新材料发展而诞生的新的艺术表现形式，克服了传统材料的部分缺陷，具有色彩绚丽、塑形性强、易上手等特点，烤制之后可以水洗，不变形、不褪色，正在被手工艺术家和爱好者所接受。包括现在哈，也很多人不知道软陶是一个什么样的材料。其实呢，软陶它最早是从德国引进的一种低温烤制型的粘土，像我们现在的所有的创作都是用这个材料来做成的，它是集合了传统的泥塑和面塑的技艺，当然它的材料的一些性能上可能在一定程度上要比传统的泥塑面塑有它的优点。首先呢，它能够做出更细腻的造型，像我们这个人物面部它可以做得很细腻，很栩栩如生。再一个呢，它低温烤制是比较方便的，用家用烤箱就可以进行烤制。再一个，它定型之后可以长期保存，而且有一定的柔韧性。从开始2014年创业到现在，我们的作品现在都保留得非常完整。在王芝看来，软陶制作人物手法更需精细，从骨架、身体塑形到开脸，整个过程不仅需要有扎实的泥塑功底，还要有足够的细心和耐心。同时，王芝和团队不断扩宽思路，从他们手里捏出来的物件既显示出了对传统艺术的尊重，也融合了对创新精神的追求。作为手艺人，对于文化自觉和文化自信，王芝有着自己独到的见解。从创新角度来讲的话，我们这个材料本身就是一种新材料，在材料上我觉得它也是一种创新，并且通过我们这几年的传播吧，让很多人知道了软陶这个材料，并且有很多面塑老师他们也通过认知把自己的面塑转向到了软陶。再就是技术上呢，我们也是在不断的创新，结合了面塑和泥塑的这些技艺相结合，又融入到这个新材料中。但是软陶它这个材料是本身自带色彩，而且呢是可以通过美术的三原色原理进行调色，它的色彩是融入到泥中的，色彩上比泥塑更加的真实。在这个
材料上呢又比面塑更持细更稳定，有这么一个特性，而且它烤制之后可以长期保存，我觉得在材料上和这种技艺上都是一种创新。同时呢，我们也加入了很多的这种现代技术，像我们有一些图案的创作就会借助一些激光雕刻，借助一些这种电子设备，像这种激光雕刻在这个软陶上的应用，可能我们在全国是首家这么做的。当然我们也在想做着一些专利的事情，得在申请着。我觉得从题材上我们也是一种创新，题材上我们现在是选取了这种古画系列，还有一些民俗的创作，完全摆脱了以市场为主体的这种人像定制的这种局限性。我觉得这种艺术创作它是要服务于时代，我们要不管是从哪个方面都要与时代齐头并进，才能够创作出更好的作品。一块泥巴可以捏出人世间的一切美好。从2018年的第一套原创作品《奇峰娃娃》开始，王芝和团队传播中国传统文化的理念一直没有改变。2020年的周村古商城复原，再到现在还在持续制作的泥塑古画系列，小虾米现在所有的创作都是围绕着讲述中国故事、传承泥塑文化来进行的。在今年举办的首届振兴传统工艺鲁班杯大赛中，泥塑古画从10000多件参赛作品中脱颖而出，斩获全场大奖。周村杏子荣获雕刻雕塑类金奖，小虾米迅速出圈。能够同时拿下这两个大奖，其实对我们而言是一个惊喜，也是一个让我们团队更加振奋的一个点。大家觉得付出没白努力，再一个呢就是我们作品得到认可的，觉得我们这个路子还是可以更好的走下去。所以接下来的这段时间我们要再完成几幅泥塑古画，同时呢我们想立足于本地文化，深挖一下和咱们奇文化相关的东西。接下来我们是想制作这个奇文化的成语故事以及聊斋故事，想通过我们泥塑呢把咱家乡的文化进行一下深入的挖掘，给咱们淄博的文化添一笔光彩。我们也会以大赛为契机，努力的把这个行业做好，也力争为咱们传统的行业发展做一些贡献，充满了期许，也充满了期待。非物质文化遗产是人类文明的见证，它承载着历史记忆，延续着文化血脉，更需要活态传承。在继承和弘扬传统文化的过程中，它精益求精。下一步，淄博的奇文化系列故事和人物将成为王芝团队的创作重点。其实呢，奇文化咱们淄博有很多的老师也都在做这样的题材，不管是刻瓷还是绘画，但是我们想做不一样的一个展现，想从孩子或者是一个观众的视角，让大家更通俗易懂，更接地气儿的了解咱们奇文化。在题材上我们现在呢也是想深挖奇文化中一些知名的一些成语故事，像一鸣惊人、围魏救赵、田忌赛马等这样的大家喜闻乐道的开始，先做出几幅这样的作品。同时呢，聊斋文化也是我们淄博很重要的一个文化，我们也想做一些聊斋故事，用我们泥塑呢展现出来。说实话，想到这个题材我其实也是充满着期待，因为没有很多的图片记载，可能更多的就是文字的语言，我们需要把文字语言转化成立体，对我们更是一个考验了。它不像古画，古画它是有一张起码还有一张平面的绘画能够很好的记载，但这个是要通过文字进行转变。充满期待的同时真的是给我们一个很大的挑战，我也和大家共同期盼着看看这组作品最后呈现出来的是个什么样子。这一件件独具匠心的手造产品，做工精美的传统手工艺品，不仅推动中华优秀传统文化创造性转化、创新性发展，同时也擦亮了山东文旅名片中独具淄博匠心的金字招牌。传统与时尚，厚重与精致，守正与创新，
被赋予新的时代意义的山东手造，更新着人们对山东的认知和文化形象。王芝和他的小伙伴们的故事还将继续，我们拭目以待。王芝用原导演绎了几个艺术人生，一心向跑，捏就梦想。让我们为这个坚持跟创造力点赞，也期待有更多像这样的年轻人在艺术的道路上绽放光彩。好，还有一个话题，这个榔头是金华地区的一种传统面食，口感呢特别的爽滑，清凉果口，备受欢迎。在不同的地区也有不同的做法跟口感。今天我们就来了解一下传统榔头的制作工艺以及新口味。机器声轰鸣，翠绿色的冷陶丝从碾制机口涌出，工人们一边添加原料，一边将冷陶丝挂上架晾干。生补货上有要求呢，就是我们产品呢要是森林产品或者是与茶有关的产品。冷陶以前是为了果腹的，现在呢要向健康保健类的食品发展。那我以前就有这个想法，刚刚这次那个会有这个要求呢，我就想到了把抹茶和观音叶做到冷陶里面去。方根木告诉记者，抹茶和观音叶中都含有对人体有益的各种微量元素，他们就尝试着通过各种工艺将调试好的配方添加到早稻米、玉米淀粉、面粉原材料里面，经过淘洗、磨浆、压榨、蒸熟等多道工序后制作成冷陶。通过多次试验，他们解决了抹茶冷陶含粗纤维、晒干易裂断条和观音叶含果胶成型不能松丝等问题。现在制成的新品冷陶色泽翠绿亮丽，口感丝滑，有抹茶和观音叶的原味，他们对市场需求很有信心。我昨天就去试销了，他们老百姓接受程度还蛮好的。通过我原先的渠道，现在如果是发出去的话，我估计这个市场前景可观的。方高食品加工坊是浙江省民生实事工程创建工坊之一，金华年糕、金华冷陶是婺城区非遗项目，方高品牌也是金华老字号。多年来，凭借传统的品牌和质量优势，在市场竞争和老百姓当中都有较好的口碑。这次利用抹茶和观音叶制作而成的冷陶产品，对他们来说也是对传统美食的一大创新。在古时间呢，这个榔头就受到了文人雅士的喜爱，好多诗词都有对榔头的描写，可以把榔头在历史的长河当中散发着独特的美丽，不但是为了一个享受，更是历史与文化的传承。希望大家有机会多去尝一尝这清爽可口的榔头。接下来我想挖一挖上秋芹，好多人挖看秋芹就到高句嘛，或者就爬山嘛，其实有一个地方可以看到不一样的秋芹，而且还特别小众，就是植物园。您不要不相信，在国内丰富的植被可以让我们欣赏到偏远的秋园。南宁的秋天在哪里呢？我帮你找到了，就在广西药用植物园里。看这些，哇，一大片金灿灿的花园。在山草区，阳光下各种花草像是镀上了金黄特效，随风摇摆，给整个园区平添了一份温暖。大家仔细辨别就会发现，有些花草并不陌生。这个黄槐学名是药用植物，同时呢它也是一种比较好看的一个观赏植物啊。它的药效呢主要以清热解毒、润肺止咳像为主的种子入药。黄色小花在绿色枝叶中星星点点，娇小可爱，浅黄橘红色的菊花铺满花坛，高雅纯洁。要论明艳动人，还得是这种形似成熟麦穗的金黄花朵，传递着丰收的喜悦。它是属于鸡冠花的一个人为的一个培育品种啊，我们现在的话命名为穗冠花。它主要以黄色，就是我们现在的，还有我们常见的红色为主。错落有致的花田，热闹的花色，让人心情愉悦。一些夏季盛开的花朵，因为南方温暖的天气延长了花期，在秋日里续写浪漫。比如活力健康的向日葵，还有鲜艳夺目的黄花夹竹桃。友情提醒，夹竹桃有毒，拍照时千万别放进嘴里。
这两棵树看起来是不是很像层层叠叠的黄金呢？它的名字叫做千层金，它又有另外一个名字叫做黄金香柳。这是落在地上的叶子，然后拿来在手上一搓，秋天的草木的芬芳。南宁的秋天五彩斑斓，而且这份美好无需远行，咱们不妨来一次说走就走的秋游吧。就算到不了云南的植物园啊，其实我们屋里附近的植物园，大家都可以作为秋游的首选。相信呢，丰富的植物品种一定会啊，让你拥有一个色彩斑斓的酒店。趁着天气好，大家都可以扎西选择，管管吃饭。好，接下来是都市点点浪，前光又回来了。现在的节目准备好了，有请亲们闪亮登场。能不能用热情感染了我们，不管是同窗是否有门啊，但是你们每个人呢都有对生活的热爱跟积极向上的精神，值得我们向你们每个人去学习，加油。江西电视台都市频道温馨提示：头晕、头痛、胸闷、心慌，要警惕粘稠的血液正在堵塞您的血管，请及时清血。血液清，血管通，心脑才好。头晕、头痛、胸闷、气短，要注意红血不清、血液粘稠，导致心脏和大脑供血不足，引发头晕头痛、胸闷气短等症，千万不可大意，一定要及时清血。清血八味片，专药清红血，祝您红血清，心脑好。清血八味片作为一种治疗高血粘导致心脑缺血引发头晕头痛、胸闷气短的药物，荣获国家发明专利。清血八味片专药清红血，祝您红血清，心脑好。梦奇药业。最近几年呢、我发现我身边的朋友越来越少出门了，他们说忙活了大半辈子总算闲下来了，本该享福了，可是腰疼腿疼腰膝酸痛，腰椎间盘又出了问题，不敢走也不敢动，一动啊腰就带着腿痛，还反反复复，多遗憾。用舒筋健腰丸，专药专治腰椎间盘突出引发的腰疼腿疼腰膝酸痛。舒筋健腰丸传承陈李济400年制药精髓，强筋骨虚疼痛，专药专治腰椎间盘突出引发的腰疼腿疼腰膝酸痛，对症腰腿轻松啊，人生不一样。舒筋健腰丸，广州白云山陈李济。熬夜加班，加罐加多宝。火锅加辣，加罐加多宝。比赛加油，加罐加多宝。怕上火，喝加多宝。好了，今天的节目要跟大家把再见了。国立新每年下午5点半准点奉献，由长江100%纯芝麻油特约播出的《体保通家》。明天的节目跟精彩老师干，锁定江西学堂，开心快乐看体保。明天再见，拜拜。面少不了你的一个二两，一个一两，咋咋面？